天喵，你半年没洗澡了，该洗澡了哦。来吧，躲得了初一，躲不过15的。我是小男孩，我不想用粉盆。下水了。对牛弹琴。差不多。洗洗脸，打木叶吧。哎呦哎呦哎呦！这还不够有劲儿，那我去给你拿搓澡刷。好，给你买刷子，忘看尺寸了。这他喵比我都大，你要把我刷成无毛猫啊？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没事的，我真服了，没有一个人管管他吗？这个破澡我是不洗了。太洗完了。好了好了。洗完了，给你下水，给你下水。我把你当唯一，你把我当抹布。哎呀，给你洗个澡，整我一身毛毛，正好把我攒的衣服都给洗了吧。用这台石头 H1 Air 分子筛洗烘一体机，1万元以内的洗烘全能王，一共26种洗烘模式。不过我是冲着它的毛絮自清洁功能入手的。家里5只猫，感觉身上的毛永远沾不干净，但是石头 H1 Air 一边洗就能一边收集毛絮，而且直接随下水排出也不会影响风道，就算是黑衣服洗完基本也看不到猫毛了。石头可是获得了国际羊毛局洗涤绿标和烘干蓝标权威双认证的，再搭配分子筛低温烘干黑科技，烘完就能直接穿。好了，你和衣服都烘干了，现在舒服啦？嘿嘿。